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李孝雄。现在是2020年1月27号下午5点33分，大年初三。我们现在讲《论语爱》第444集，是2020年8月17号的。黄池问仁，子曰：“居主公之事敬，与人忠，虽是夷狄，不可弃也。”这个就是在讲。居主公之事敬与人忠，在樊迟问仁，孔子有讲过爱人，问事知人，举直错处啊，那是王者直。这个举直错处啊，那是王者直。这个是在孔子在讲智跟仁，就是你的头脑是智慧，仁是你的为人处事，智是带动你的生命，仁是带动你的生活行止。所以居处就是居家，还有相处之道要恭，执事、做事、行为要敬，跟人相处要忠。所以恭敬忠呢，跟孔子在教樊迟礼义信是不谋而合的。所以樊迟问仁，孔子说：“居主公执事敬，与人忠，虽是笃夷狄不可弃也。”所以像子张问行，子曰：“言忠信，行笃敬。”虽蛮貌之邦行矣，言不忠信，行不笃信，虽周礼，行之哉。立则见其参于权矣，在于则见其意义何也。夫难后行，子张书诸身。这个言忠信，行笃信，言忠信，行笃信，跟居主公执事敬与人忠，也是讲法不同，但是道理是一样的。所以子张呢，孔子跟他讲说。言忠信、行笃信这6个字，你站在那里就看到他在前面。当你走的时候，在车子上的时候，你就看见他在你旁边。所以不动的时候，你看他就在前面，就像太阳从东面出来。当你在动的时候，你就看他在你旁边，随时告诉你要洗意改善，往正义走，错的要。恶的要改善，所以子张问行这个言忠信行笃信，跟这个虽之夷狄不可弃也，就是不磨合。你到了哪里都还是这个样子。所以言忠信行笃信，虽盲目张行矣；言不忠信行不笃信，虽周礼行不哉。所以这个大过年，这个除夕夜，这个家族我们3兄弟啦。妹妹就世俗是选大家齐聚，还有我2个儿子啊。大年初一呢，又跟大儿子娘家还有小儿子，我们也算是4家在一起吃饭聚餐。大年初二呢，这个郭家回娘家，李家回娘家，这些50几个人，那感觉让我感觉好像回到50、60年前，我在泸州。在小时候，大过年，大家请这个嫁出去的女儿们回娘家，那感觉一样，很热闹。所以我跟老婆跟弟弟讲，明年可以的话还是这样子，而且给扩大办理。但是有人出国什么？但是我们现在在想，这就是居主公之事敬原忠。所以整个《论语》来讲，我说一个是斋，斋就是齐天大圣的齐，啊，催一者就是。但孝那个催也是念，也是写齐，但是整个来讲，就是学而篇第2章，有子曰：“齐为人也孝弟，而后患上贤己，不好患上而后术患者，谓之有与。君子务本，本立而道生。孝弟也者，其为人之本与。”所以在孝弟上，我看到了最甜美的，就像。我今天跟妻子去看小妇人一样，事实上讲的都是很简单的事情，就是人跟人怎么去体谅、去体会。所以，孔子在回答子路问事，子曰：“切切丝丝以怡如也。”切切是切切，丝丝是人字旁，是怡如也。朋友切切丝丝，兄弟怡如也。没有血缘的关系，就是。可以共学，未可以师道，可以照规定，可以有个权。那有血缘的关系，你要互为指引，子为父引，子在己用，彼此的谅解、体谅要更深更多，
那今天录音要不就到这里。